家具城照明线路漏电，这句话是不是有点含金量？照明线路漏电好几年了，其中包括应急灯还有插座。现在市场监管比较严，所以需要把应急灯给点亮，所以客户让我过来检查一下。就一盒子调外边这个总闸，就是俺一般都是背这一个和这一个。哪个是这个是内总闸？不是，外边是总闸。这里边全是分闸。对。啊，这两个是内的总闸。啊，对。这个是由哪个管控的？是这个还是这个？这下边这个。下边这个。对。怎么分开的这个漏包？啊，对呀，那我也不懂，这一直都这样的。你说一合这个就调这个，是吧？这个应该现在是全调，对，就这个，就这个线，这个线是关什么的？这一圈能把那个走到从这个地方。这个照明线路是带着所有的走廊照明以及应急灯还有插座。这样我们先测量一下，看一下这个线路到底漏不漏电。我是借用的零线当做接地来使用的，仔细看，指针一摆到头，漏电非常的严重。漏电漏的特别严重，特别的严重，不知道能不能照做。这样我们在线路中串联一个查漏电的工具，线路漏不漏电一通电就知道。灯泡是正常点亮的，这说明线路中有接地的地方。拔火，就这个数吧，9.55左右的。这样灯泡正常点亮，我们围着现场转一圈，看一下有多少筒灯，还有应急灯。不要开，你现在是没开灯的情况下，它现在是漏着电了。你开灯也行，把这一圈的这个开关，它是有开关控制的吧？哦，直接用那个闸是吧？它有开关，哦，你该开的开。这直接开。哦。那它不亮。它个亮就麻烦了，亮都毁了，就照着看有单根的亮的吧。你只要把所有的灯的开关打开就可以了。开起来不亮是对了。像这种大面积灯具有漏电的故障，你们是怎么处理的？有什么快捷的方法吗？现在的？不是，这都是10多年了。啊，从哪得照着你那个主线，就是从哪有检修口，我得照着你那个主线，我得上去。要不上去，它这个线是从哪走的？反正走的顶棚啊。线。是从对面走的，上边。这边没有。就看从那个接的那个上头看看。我先查查你那个开关去，看是开关那个火线漏电还是控制线漏电。这一整圈下来大概100来个筒灯，然后呢，应急灯有10来盏，插座有10来个，还有每一个尖上面的发光字，东西太多，所以查起来可能比较麻烦。这应急灯也是有这个开关控制的吧？它都给这线接一口了，就给这个走道有线给接一口了。这个走道的线我知道，这不是有开关控制的吗？那应该是用开关控制的。我给你打开看看吧。虽然知道是主线在漏电，但是还是存在着侥幸心理，看一下开关里面有没有。检查了一下分支，确定是没有漏电的，那只有是主线在漏电了。得上检修口。
就是那个线，我看人家那个配电线在哪里？能上班就把这个弄开，弄到这个边的。啊。节油口它正儿八经的节油口没留，然后只有一个小孔，就我。就这根哦，你拽的就这根哦，刚才。这里边没啥。这个漏电的线路里面有3根线，2根是红色的，也就是活线与零线，黄色的是接地线。仔细看，接地线上面有9号的漏电电流。回流到地线上来了，回流到地线上来了。漏电电流完全回流到接地线上面了。现在掐断接地线，如果灯泡变暗了，这就说明主线与接地接在一起了。仔细看灯泡，现在已经暗多了。给这个地线连着嘞。就是俺这插出来也没电有上。没有呢，原来是这。地线是完了。我插这了。它给这个地线连着嘞，也就是说，活线与地线或零线与地线之间有断接的地方。有一个最快的办法，就是把接地线掐断之后，现在线路就可以送上电。但是我不能这么做，这毕竟是家具城，一个需要防火的地方，在不知道什么原因的情况下，不能贸然的这样做。所以我想检查一下，到底是哪里出现了故障。你看，看了吗？明显的不一样是吧？这个亮度。刚才这个亮度，刚才上面的亮。对，刚才这个亮度就是我去接上的这个亮度。对。我现在我再上去，我再看上去。我再上去。我给地线接一组了，取消了地线倒是行，取消了地线倒是能亮了。地线是带高了哪个地方？不知道，地线它是可能是那上面它就传了3根线，这是要求。你看我拽开，你看是这个吧？是吧？好了，找着了，顺着这个线找。还不行嘞，这个地线还连接着嘞，这样卡不住。地线还连接着嘞，卡不住。我上那边找去。再测一下子，这没有。黄的，这个黄的，这个绿的。
黄的配绿的。看灯还亮吗？啊，不亮了。这里边有2路漏电的。这条线路里面有2条分支在漏电。这样我们把灯泡拿上来之后，先测其中的1路，顺着找一下。这是绝地。现在线路中有9.85毫安的漏电电流，我们就顺着这条线路往那边找，要开几个洞，开2个孔，找一下。还得往哪找？还得上那边找。哎呦，还是主线漏的，还是主线，接着找，还是主线。就这根，还得接着往那找，还得上哪去？在这儿。还得往哪找？100，怎么着？这100。过来了，过来了。
还在后边啊。它是零线跟底线，这是回过来的电流。零线跟底线，那这个火线是，火线现在已经，那长吗？你这么长吗？早就麻了，你这么长。现在把这个卡断，量一下，这是接地，接地是还有电流，零线与接地是一模一样的电流，说明接地与零线还团结在一起的，但是现在是火线是没有电流的。火线没电流了，那接着往后找，这个线塞着的，回来再接。这么长，这是底线，这是个火线。后边还有，这个零线有，没多远了。接着往后找。这两个口开的比较近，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一个末端了。今天查这个故障也是运气比较差，到末端才找到故障原因。这是个接地，这是个接地，这是个零线，这是个火线，火线缠着头的。他俩这么一起下去了，这上哪去了？他俩下去了。我给你拽拽，你看这是个什么哈？这是安全出口指示的啊。他接错线了。哎，我说咋子的？一根接地，一个零线在一块接上了。对啊，就他的事儿。我的天爷嘞，可伺候了！我说我可早吧。
对啊，就他接错了，这谁接的啊？哎呦，你看，我整个的这不是这正好是个尾儿啊，从那边是个头。哎，这他用那个线那个颜色啊，两个蓝色，一个绿色，这个蓝色当的火焰可能是，这两个都是。你看他把火焰塞上了，把一个零线一个接地接上了，那五元跳闸。哎呀，我可好找呀！啊，我讲啊，看有电流不？哎，拽出来了，就他接错了。哎呀，弄那个最后才找着，把这个火线给它倒下去就行了。没问题了。行了，没问题了。这样就好了。我把那个应急灯给你接上。你给我说那个在哪个位置？那个应急灯都亮了。哎呦，你看从头找到尾儿，那个这个亮了是吧？哎，这不亮了？里边的给这不牵扯。这些所有的铜灯都是通上电的，然后呢，这些铜灯有10来年了，也有的亮，有的不能亮了。这个不亮。应急灯10来盏，大约有3盏不亮的，像这种不亮的，应该就是坏掉了。无所谓了。行，那就没事，就我有。你看，这应该这都没事了，就是原来这灯都不亮是吧？对。这现在这都亮了。这关的就是这个。哎呦，费多大的个劲！这个灯就他接错了，你是指的是这边的？哎，那个也不亮，这个也不亮。你别慌，这个他接的别的地方的电，是这个吧？是这个。我把它接上，它就亮了。就这个一边造成的。哎呀，他真会接，接人零线给地线接一块。